Hello， 大家好，我是史丹利。中职35年季前分析专题介绍完六队轮值后，紧接着进入牛棚篇，来看看各队新赛季的后援防线会有哪些投手组成，谁最稳固，谁又是最抖的呢？首先一样，从新球队台钢雄鹰说起。相比先发轮值，台钢牛棚其实在去年二军表现得非常突出，牛棚防御率 3.29， 傲视全二军，名列六队第一，而且赢过第二名的富邦二军非常多。但他们并没有满足于现况，休赛季还针对牛棚积极补强，不光是透过破边选秀网罗徐俊阳、王耀麟，还从自由市场上找来赖鸿成。有这三位昔日元将的加盟，对台钢后援当然是大升级。此外，台钢也已经规划好要把一位洋头放在一军，当做终结者，就像魏权当年早田的存疑那样。台钢找来了雷公这位左手速球可以150连发的强力后援，在近期的热身赛，我们已经感受到他的威力了。所以在牛棚的布局上，关门角色应该就会交给雷公，新同学王耀麟、赖鸿成则肩负七八局的任务，将胜利组就组建完成了。那居然被教育过来后转当终结者的王一正，今年应该会变成长中继，也有可能支援先发的角色。除了新加入的选手，台钢原本牛棚里面就有不少可用之兵，像是拿下时中继十救援的徐玉明，经历三度落选，后来以第27顺位吊车尾进职棒，最后去年表现意外的好，二军例行赛跟东盟都是全队出赛第一，相当受到洪总重用。还有从其他队吸收过来的陈伟浩、张俊凯、杨达祥等，去年也都在二军站稳了脚步。杨达祥在东盟时还转先发，表现不俗。今年热身赛已经有三局的登板，还没有丢过分，控球比起过往稳定了许多，真的有那种修好了的感觉。那去年在二军官方记录最快球速是156公里，今年上一局后会有什么样的发挥？我个人非常期待。第二队来看到富邦悍将，富邦去年一军牛棚是五队中最稳固的，防御率 3.26 排第一，主要也是八九两局的割月连线太鬼神，一个防御率 1.22， 另外一个甚至是 0.95， 是富邦牛棚最安心的两座靠山。原本休赛季的时候担心今年曾俊岳可能旅日发展，富兰哥搞不好也会转去其他联盟，对富邦牛棚可能造成巨大的打击，就最后是白操心一场，他们两个今年都续披悍将战袍，就整体战力并没有任何损失。那去年在牛棚中负担不少出赛的李东明，今年预计会往先发挑战，郭俊麟也已经转头同意，他们需要有一些新血顶上来。目前有观察到两位右投手分别是林旺熙跟林正成。林旺熙是去年选秀第三轮，文化时期就是主力后援，春训时喊话要干掉曾俊岳，在热身赛颇受重用，但目前最快球速只有144公里，离个人最速151还有一段差距。林正成则是去年在二军磨练了一年，有身高195公分的常人优势，球速也能够丢到147，但控球还没有那么稳定，投球起来也没有那么流畅，要从一军直接开季我觉得有难度。理论上，富邦还是会用一些熟悉的面孔，像岳少华、王卫勇、欧书成、李建勋等牛棚投手。另外，可以期待赖志远、吴世豪这两位，也曾经在一军有不错成绩的，今年是否能重新浮出水面？特别是吴世豪，春训已经吹到了149，官方 2.1 局飙出 3K 50分，看看能否接下第七局任务，协助割月连线迎接开季。第三队是中信兄弟，过往有铁牛棚支撑的黄山军，去年表现只能算是中规中矩。好不容易盼到了吴俊伟复活，却意外伤了李正昌。吕彦青虽然拿了救援王，压制力却没有前一年来得好。那在这个休赛季，兄弟并未针对牛棚战力有进一步的补强，同时又找了一个可用之兵陈柏豪，他因为陈俊秀 FA 入队的关系，被乐天给挑中。好消息是李正昌健康回归了，虽然他近年来压制力没有像刚回台时那么杀，但有非常丰富的经验，加上侧投出手的特性，仍就是兄弟依赖的牛棚大将。搭配吕彦青、吴俊伟，让黄山军在领先状态下，还是有很好的胜利组投手能够守城。倒是蔡奇哲今年连任副队长，但其实春训有一段时间没有看到他登板了，公办热身赛也还没有上场过，是否有伤势或者其他状况还有待观察。那去年球季中后段慢慢在一军浮出水面的陈虎，今年调整也不差，应该会吸收江峰成、谢荣豪等人一同分担六七局，衔接先发跟救援的中间局数。左右部分由于魏硕成调往先发，会是李武永清还有彭世颖的好机会，今年拿到的出赛数应该能够多一点。至于张祖恩跟卢梦阳这两位去年有让人留下深刻印象的新秀，今年兄弟似乎有意让他们从二军出发，慢慢培养成先发。平野总教练也点名，希望他们能够成为黄山军未来的左右护法，期待值非常高。还有一位值得关注的牛棚投手，我认为是王凯成，原名叫做王宏成，刚进兄弟时就备受期待，是石总在位时钦点的守护神，可是后来因伤沉寂了很长一段时间，去年在二军的表现并不好，已经是战力外边缘的投手。没想到王凯成今年有蜕变的感觉，春训表现极佳，也屡屡在热身赛比分焦灼时上场，最快球速还飙过152公里。近期受到平野总教练的重用，很有可能直接从一军开季。若他能够复活，对兄弟牛棚而言绝对是一大加分。第四队来看到统一师，虽然去年牛棚的问题非常严重，防御率 4.27 排五队垫底，守护神陈玉文因伤下半季长期缺阵，上半季威风凛凛的刘宇成伤后回归也不如预期，主要还是靠邱浩君、刘轩达、张晨峰、王敬明等人苦撑，连丙总都说今年最担忧的问题还是牛棚。而休赛季40千里队让他们又少了一个后援战力，而赤队在人员上并没有什么实质上的补强，所以必须从近几年选秀补进的新鲜手臂来找寻可用之兵。目前在官办热身赛，丙总已经这样做了，让各式各样的投手轮流登板，包括郑富豪、尹柏怀、新俊生、郑浩、李嘉祥、李成宏等人，这些全都是去年未曾在一军出赛过的投手，今年都已经在官办亮相过了。反倒是刘轩达、邱浩君、陈玉文这些主力都还没有上场，测试的意味非常浓厚。
我个人最期待的应该是尹柏怀跟新俊生，他们两个的近况都不差。尹柏怀去年在二军就专职后援，有很好的球速，不错的 K 功，可惜保送多了一点。从身形上会让我联想到刚进统一时的傅宇刚，在后援确认的情况下，有机会开季直接从一军出发。新俊生虽然是入队还不满一年，但本来就是设定要当即战力的左投手，在东盟的投球成绩相当亮眼，九点一局送出14 K， 只丢一分。唯一要担心的是过往有伤痛时，务必得小心使用才好。至于大家都蛮关心的宋文华，我觉得他的状况蛮迷的，球速是真的不太行，官方热身赛已经丢了4局，最坏球速还没有超过140公里，被打几率也非常高，但控球其实算稳定，而且总是能够化险为夷，这到底要不要直接带进一军，蛮考验丙总的决定。还有一个好消息要补充的是杨猛元，去年因为当兵错过春训，就影响到整季的调整，后续透过了东盟的磨练，今年已经把状况找回来，官办吹到了148，比他过去两年在一军的极速还要快，只要能够保持健康，我对他新赛季能够复活是抱有信心的。第五队来看到乐天桃园，相信大家都还记得乐天去年季后赛牛棚有多坚固，挑战赛对统一合计8局一分都没有掉，而且只被打一支安打，总冠军赛对卫权则是32.1局掉7分，防御率 1.95 也相当够水准，比例行赛还要稳非常多。不过在这个休赛季，乐天牛棚迎来相当大的变动，陈宇勋赖鸿成被放在60名单外，转退到卫权抬杠，许俊昂则在扩编被抬杠挑走，却只有一位的补强，是从兄弟补偿名单中加入的陈柏豪。另外守护陈豪进因为乐天对于洋将配置的改变，今年不被续约，已经变成了抬杠的后进，所以乐天新赛季要由谁关门，能不能关得好，这会是一个很大的看点。原本乐天教练团有意让陈冠宇跟曾仁和交换角色，把曾仁和调进牛棚帮忙，但近期又换了回来，陈冠宇应该还是会从牛棚出发。反倒是新秀邱俊威，去年季末原本转练先发，亚冠赛也有很好的发挥，就今年又被调整回中继，因为乐天牛棚真的太让人担忧了。光从官方热身赛就能够发现，乐天牛棚四场已经吞了300，防御率高达7.02，有一场对统一甚至是6-1领先，就第九局被追6分逆转。目前古久保总教练对于胜利组还有败战组的人选安排还没有到很明确，官方也会采取轮流制，近期尝试了苏俊章、林华伟、苏志浩、陈柏豪，目前看起来苏俊章的近况最好，如果可以找回昔日的紫叉球威力，今年应该能够在一军占有一席之地。左投的部分，除了陈冠宇，还有去年一军突起的王志轩以外，热身赛也看到了伤后回归的叶嘉琪，以及季前被川安强点名的高大左投张子轩。虽然球速不是说特别快，极速大概142、143而已，可是出手的角度很特殊，如果控球能够再稳一点，有机会前进开启名单。我觉得乐天现在跟统一有点类似，牛棚都处于一个青黄不接、需要新血顶上来的阶段。虽然目前他们是用三洋先发，但如果开季后牛棚真的爆太惨，那搞不好会回到去年的配置，把一个洋投拉去后面协助。最后是压轴的冠军队味全龙，毕竟是擅长调教投手的叶总带队。味全牛棚自建队以来表现都不算太差，去年在军的防御率是 3.50， 仅次于富邦排第二，主要依赖四位大将，包括陈冠伟、王耀麟、林凯威跟王维忠守城。不过今年他们的牛棚会有不小变动，因为王耀麟在扩编选秀时被台上挑走了，王维忠则调整成先发。幸好龙队有从自由市场上紧急找来陈宇勋，原本以为他的骨刺动刀会影响开季，结果复原的非常快，近期已经在大巨蛋登板实战了，进入一军名单应该不成问题。而在官办热身赛中，有一位让我眼睛为之一亮，就是林毅达。他当初是龙队第二轮指名，初登一军时球威就令人惊艳，只是控球问题要修正，去年也低潮了蛮长一段时间。今年是在休赛季到美国自费训练，看起来成效不错，尤其是球速，官办已经飙到了154公里，刷新生涯纪录，且他今年能够有破茧而出的表现。至于王维忠转先发后，龙队牛棚还有不少左手牛可以顶上来，像是罗华伟，还有尝试练先发，但开季可能还是先放中继的张景玉以及刘玉言。他去年在二军的成绩是很不错的，而且出手姿势也特别。另外，去年在一二军间浮浮沉沉的第一指名廖任雷，官办最快同样也吹到了154，但他本来就有这个条件跟实力，只是控球往往会令人担忧。不过叶总季前有点到他，说他去年赛季结束后到今年春训有看到一些好的改变，希望可以保持下去。就目前的观察，龙队几位核心牛棚成员，像吕永贞、陈冠伟、林凯威，春训调整的都蛮到位的。官办联手投了6局，防御率是0，而且一个保送都没有，看起来在牛棚这个环节是不太需要担心的。那以上是今天的影片，整理出六队的牛棚布局给大家参考。你觉得哪一队最稳，哪一队最懂呢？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吧。我是安利，那我们就下集影片见喽，拜。